十分关注您所关心，我们关注。扫一扫屏幕下方的二维码，登录厦门广播电视集团官方微信和看厦门 APP， 您可以和我们一起关注身边事，评说身边新闻。经济社会发展催生了大量新的社会服务需求，迫切需要创新社会管理，加强社会建设。因此，建设一支高素质的社会工作专业人才队伍势在必行。简单来说，社工是一门职业，是为有需要的个人、家庭、机构、社区提供专业的社会服务。作为社会活跃细胞，国内专业社工已经开始参与公共服务与社会管理，并被誉为社会工程师、社会治疗师、社会减压阀、社会润滑剂等。从2007年起，厦门就开始了社工，也就是社会工作专业人才队伍的建设工作，并将其列为我市六类重点人才之一。截至目前，全市共有4533名持证社会工作者，连续10年位居全省第一。同时，我市还支持和鼓励社会工作专业人才创建民办社会工作服务机构。目前，厦门已有92家机构，其中市级17家，区级75家。这些年，越来越多专业社工已经悄然走进了我们的生活。我们或许都曾得到过他们的帮助和服务，但却对他们的职业缺乏一定的了解。那么，社工平时都做些什么呢？他们是如何为我们提供服务的呢？走进湖里区霞辉老年社会服务中心的办公地点，一场会议正在进行。创始人林佩芬告诉我们，他带领的这些社工平时都驻点在社区，每周一次例会才聚集在一起讨论业务方面的问题。是一个关于老年痴呆预防的一个会议，我们叫 MCI， 这个早期干预的一个会议讨论会。在我们机构里面，我们有专门设立一个叫专委会，这个专委会呢，就是专门针对我们在服务当中看到的一些问题，发现的一些问题和需求，然后去提炼出来我们需要针对哪一个群体的老年人去做这个服务，以达到预防的一个效果。原来霞辉的社工在工作中发现，社区老人走失很频繁，很大一部分原因是这些老人患有阿尔茨海默病，如果能在症状早期就进行干预，可以减缓病情发展。林佩芬听到社工们的反馈，便考虑展开一个新的项目实践。会议一结束，他决定和几名年轻社工一起到社区去看看。住在京上某小区的曾大爷患上了阿尔茨海默病，去年开始接受霞辉的居家养老服务。社工王天书定期都会来到他家里做居家养老的相关指导。可以啊，那到时候选一天，我给你八点早上过来，然后吃过早餐，我到时候餐后2小时。你不住在京上啊？我不住在京上，但是我8点上班。哦，八点半，8点都还不能够吃饭了，就是等到你们来，再吃饭。吃完饭之后，再过2小时再给测一下，那比较准。在社工的指导下，曾大爷的家人给他制作了防走失牌，每天定时带他出门散步，强化关于家附近建筑的记忆。老人现在的心情和精气神都挺好的。时候有走失过，所以家里人他们也很用心，就有做了一些这样子的。走失这就麻烦了。所以这个现在最大的困扰应该是阿姨，她的压力是比较大的。1998年。20岁的林佩芬从北京中医药大学中西医结合专业毕业，进入厦门市社会福利中心从事养老服务工作。慢慢的，林佩芬意识到，要让老人安度晚年，并不是把所有老人都送到养老院来，更多的老人希望可以在家养老。2011年，林佩芬创办了湖里区霞辉老年社会服务中心，以政府购买服务为切入点，开始为大量的困难老人提供免费的上门养老服务。到现在，霞辉已经服务过30多个社区的上万名老人了。吕岭社区是霞辉第一个进驻的社区，这里有不少老人对林佩芬和霞辉的社工都有深厚的感情。他因为他糖尿病，有时候会很想睡觉嘛，不爱活动，有时候我会教他跟阿姨做太极拳啊，然后在房间经常走一走。我的一生就是接触过人是无数，一直看到现在所接触过的人，就是我眼前这些人是最好的。受到处处关心。
去年11月，民政部办公厅公布了第二批全国专业社会工作领军人才遴选结果，林佩芬获评，是这个批次中全省唯一获评的社会工作者。得益于厦门出台的一系列社会工作专业人才新政，厦门获评全国专业社会工作领军人才的人员可获得10万元奖励，林佩芬也因此成为市民政局颁发的首个10万元奖励金获得者。从一线社工到现在带领团队，林佩芬并没有停下为老人服务的脚步，而她也在开展社会工作中播撒美好文明的种子。社会工作在这个居家服务、社区服务当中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服务对象这个阿姨呢，还经常到社区去做志愿者，所以在这个当中我们会发现呢，社工的这种助人自助的这个理念也在这个当中去践行，然后慢慢的去有一些种子开始萌芽出来了。林佩芬和她所带领的湖里区霞辉老年社会服务中心深植于专业的养老服务，为社区老年人带去了很多及时而有效的帮助。这家社会工作机构能够在厦门落地生根，也折射出我市对于社会工作的稳步推进。我市创新性的推进社区社会组织社工三社联动机制，通过政府购买服务，推动民办社会工作服务机构社会工作者以社区为平台，为居民提供专业服务。仅仅去年一年，全市各级政府购买社会工作服务的资金达到了4460万元，涉及项目194个。而从2007年到现在，全市各级政府购买社会工作服务的资金累计达到了1亿3000多万元，实施项目450多个，服务累计惠及近300万人次。在服务对象上呢，涵盖了社区矫正对象、空巢老人、散居孤儿、残疾人、低保户、流浪乞讨人员、外来务工人员等特殊群体。下面我们再来了解另外一家社工组织——启福社会工作服务中心。它成立于2014年6月，目前在青少年领域、妇女儿童及家庭服务、长者服务、志愿者服务、文化保育培训等领域承接和运营多个项目。这里的社工常挂在嘴边的一个词儿叫做社区营造，我们来看看这群社工是怎么做的。走进厦大北村宿舍区内的演武之家，一群头发花白的老年人正在开会，他们中大部分都是厦大的退休教授。就是我们这个社区老年人有3000多人，就两个社区围绕厦大，90%是厦大教职工和家属。那我们到社区，就是社工的人力是有限的，所以我们以营造社区的这种模式，就是一定要培养这个社区的骨干义工，就是以老年人来服务老年人。所以一开始我们是先搭建老年人这个活动的平台，先有活动，老年人他们会过来。所以一开始第一步我们是以西龄这种中低龄的老人来过来活动，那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去发现热心的居民，同时我们以社区中服务去感化居民。所以在差不多刚进社区平台搭建之后，我们就开始培养我们的长者义工。最早我是在学校工会参加平时的这个活动，那么锻炼身体，唱唱歌跳跳舞啊这一类的。那么自从这一边社区有开展了这个常规活动，那我们这个觉得说，哎，来这里来参加，看到社工也蛮热情的哈，能够很热心的为老年人服务，我们就来了。先来的这些老年的义工，我们自己也后来也成了义工了，因为我们在这个活动当中呢，也协助社工来开展一些活动。为了丰富这些老年人的晚年生活，在平台搭建起来、运作逐渐成熟之后，启福社工服务中心在演武之家试点了长者议事厅制度。所以长者议事厅到目前已经有1年半了，他们能够自主去运作。目前社区有17个社会组织，像类似于交易舞啊、双走秀，还有钢琴、桥牌这种类似的。那我们这个自从成立议事厅以来，这个议事厅有厅长、副厅长，还有这个秘书长，那么后来又增加了这个艺术总监，那就是慢慢的这个越来越完善了。那我们现在议事厅呢，就是每个月要举行一次例会，那么这个例会的主要内容就是回顾前一个月大家做过的工作，总结一下经验，还有存在什么问题，
然后呢，并大家共同商讨下一个月要开展的一些活动。祈福承接的另外一家家庭综合服务中心滨海街道睦邻中心，坐落在原来的上里社区医院，去年六月建成开放。这里有多间多功能教室、健身活动室，还有丰富多彩的儿童阅读区。它面向滨海街道的居民提供包括长者服务、家庭及儿童服务、义工服务、文创服务为主的家庭综合服务。居民们告诉我们，睦邻中心每天都会组织各类活动，把欢乐的气息和温暖关爱带给每个人。二胡班的领队吴老师也是厦大的一名退休教授，他年轻时就喜欢在业余时间拉拉二胡。退休后，吴老师在祈福社工的帮助下组建了一个民乐团，大家定时排练，互相切磋，老有所学，老有所乐，让他觉得非常满足。因为我在这里呢，我主要是负责我们这里民乐队的这个排练工作。我们民乐队经常每一周的就举行一次排练，那排练的时候我都要负责这边组织，跟大家一起练。他们提供了一个房间，让我们在那边排节目，排什么？那实际上呢，他们都是花了很多的心血，是吧？他要组织我们大家搞这些活动，他必须要花很多的时间，所以我们要非常感谢他们。滨海街道睦邻中心服务居民的项目范围很广，因此社工团队常常要花心思组织各种活动，活跃氛围。活动开展得有声有色，居民互助也越来越多。半年多来，邻里关系有了很大改善，很多居民谈到社工也都纷纷赞扬。我觉得这个有个这个睦邻中心来祈福他们这些哈，我们觉得是很好，对我们的居民都是非常好的，周围的人一片都是把他们都连在一起了嘛哈。因为我们平时如果他们没到这里，以前这周围一片就是没有这样的公益的或者是活动啊什么的。就是从刚开始的居民对我们的认识，可能就是不认识社工这一个职业。从就是到了我们提供服务，就是服务提供的过程中，会发现居民对我们的认识也是越来越多的。居民也是能够就是从这些服务中就是来进行社区参与。其实社工在社区的这个平台上，它其实可以发挥很大的作用，尤其是在社区融入，就是居民跟居民之间，以及如何去发动社区居民去参与社区行动这一块，我发现社工是可以去做一些引领跟为居民提供更多的一些服务。属于街道层面的服务中心，那这边比如说有上里、有曾厝垵、有黄厝，是会形成比较多元的一种特点。那地域上面就是没有非常明显的界限，所以我们会根据这种特点去设计一些服务。那我们这个定位是睦邻中心，那我们机构也是注重这种社区的发展，就是用社区营造这种手法去做服务，所以我们注重居民在这里面的参与。所以我们不管是创造任何的一个平台，都是让居民在参与进来的同时，能够去引导他们去想，我能够为这个社区做些什么样的事情。好的，那么关于今天的话题呢，在互动平台上有网友发来了留言，我们一起来关注。当前社工体系已经初具规模，它巧妙地利用了居民的空闲时间与兴趣爱好，组织了各种各样的社区活动，极大地丰富了居民的日常生活，提高了居民在社区事务中的参与度，增强了居民的责任心与自信心，是一项造福人民的事业。以前我们对社工的了解还不是很多，我觉得他们的出现是我们老百姓对于美好生活的需要，所以也希望社工组织能够多宣传自身，比如说能够开展丰富多彩的社区活动。还有就是政府其实可以加大宣传和推广的力度，使社工能够覆盖整个城市的每个角落，给居民带来更多的便利。好的，感谢以上网友的参与，我们稍事休息，马上回来。欢迎回到十分关注。社会工作作为一股新生力量，是社会治理的重要参与主体之一。我市的社会工作发展走在全省前列，社工们扎根社区，帮扶弱势群体，推动社区和谐，让居民群众增强了对社会工作的认知度。当然，目前我市社会工作的开展和社工人才队伍建设还处于起步发展阶段，如何让社工更好地发挥作用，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过去提到社工，人们常常把他们和义工划等号，
其实社工是上班族，是专职人员，而义工又叫做志愿者，是利用空余时间参与社会公益活动的兼职人员。人们往往认为社工的薪资水平并不高，因此愿意投入这项事业的人似乎还不够多。从表面上来看，我们厦门社工发展其实现在问题就是专业人，这个专业社工的数量不够。我们现在项目很多，但是我们可能看起来就是专业的，特别是能够符合我们社会需求的专业的这种社工啊，数量是不足的。也就像我们有一些社工机构的，就是一边在接服务，一边在招人，但是总是招不到这个充足的有能力足够强的人。记者从市民政局等相关部门了解到，经过这几年发展和相关政策扶持，我市社工的薪酬待遇已经处于中等水平。那么可能牵制社工进一步发展的问题在哪里呢？政策上来讲，目前我们国内也是缺一个关于社会工作的这样的立法，也就是说我们现在可能是 NGO 组织，他不知道他明年的服务是怎么样会去被购买啊，那所以这可能也会让他们带来一些的这个就是不稳定性。再有就是我们现在的社会工作者的专业能力跟我们社会的需求有一定的差距，就是我们的性价比啊还没有充分的显示出来我们的不可替代性还没有充分的显示出来。鞠东红还介绍说，从其他地区的经验来看，政府购买社会工作服务其实是一项普遍通行的做法，也就是说政府在社会工作发展的过程中承担着非常重要的角色，在这个共识下再来探索社工机构的发展之路才更具有可行性。通过一些引导性的政策还有措施，让我们的企业把一些慈善公益基金用到购买社会工作服务中来，帮助到更多的人。那么再有呢，其实也是非常重要的，就我们社会工作机构一定要学会自我造血，还有就是加强内部的社会工作者的能力建设，让我们的一个性价比提高，不可替代性啊，它的核心竞争力能够得到充分的提高那我们的社会工作的发展呢才会真的是得到更多的认可。好的，关于今天的话题呢，在互动平台上又有网友发来了留言，一起来关注。我认为社工不光要有善心和耐心，还要具备纵向深入和横向全面的专业知识。就目前来看，全科型的社工人才越来越受欢迎，所以社工专业的学生在学校学习时就要考虑一个问题：社会最需要什么样的社工人才？我要成为一名怎样的社工？儿童福利院呢，需要专业的社工疏导孤儿心理，而且医院呢，它也是需要能够缓解医患关系的医疗社工等等。很多领域都是属于社工的范畴，这些岗位也是社会需要的，也能够拓展社工的就业渠道还有上升的通道。好的，感谢以上网友的参与，我们稍事休息，马上回来。欢迎回到十分关注。党的十九大报告提出打造共建共治共享的社会治理格局，国务院总理李克强所做的2018年政府工作报告也提出，要促进社会组织、专业社会工作、志愿服务健康发展。这已经是社会工作连续四年被写入了政府工作报告。从2007年发展至今，厦门以试点入手，以点带面，推动社会工作从无到有，从少到多，由岛内到岛外，由城市到农村，由民政向各领域延伸。未来希望我市继续推动社会工作发展和社会工作专业人才队伍建设，完善社会工作独立的职业体系，让社会工作不断提高人民群众幸福感的同时，也成为更值得骄傲、更具社会认同感的职业。好的，再次感谢在互动平台上参与评论的观众朋友，您也可以加入我们的行列，扫一扫屏幕下方的二维码，登录厦门广播电视集团官方微信和看厦门的互动平台。我们下期再会。